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今天来到了传道书第2章的18节到26节，在这里，这位有智慧的人，这位传道者，他一开始就讲说：“我恨恶一切的劳碌，就是我在日光之下的劳碌，因为我得来的必留给我以后的人。”他一开始就很厌世的说：“我不喜欢，我不要这样辛劳的工作，因为我自己所做的，我没有办法拥有。”我自己所做的不过就是留给后来的人，我也享受不到这些东西。他在讲到这样的话语的时候，我不知道你会想到什么。而且我所辛苦工作的这一切，所留下来的要承接的人，要承接的那个环境，到底是有智慧的，还是愚昧的？我这样辛劳的工作有什么意义呢？我努力的结果有什么意义呢？当智慧者提出这样的疑问的时候，我想这也同时是大家可能正在面对的疑问。我在职场上这么的努力，但是呈现的一些结果，可能就被一些所谓的老鼠屎，可能就被一些所谓的愚昧人给破坏了。那我为什么要这么努力工作呢？即使我努力工作，我没有遇到这样的人，但是我也不一定能够享受到这一切我所努力工作的结果。在今天，这位智慧人他讲到，他说：“若非出于上帝，谁能够享受？若非出于上帝，谁能够吃喝？”的确，若非出于上帝，谁能够真实的来明白我们辛劳工作、辛勤学习的意义和原因？他在今天的经文最后说到：“神喜悦谁，就给谁智慧、知识和喜乐；唯有罪人，神使他劳苦，叫他将所收据的、所堆积的归给神喜悦的人。这也是虚空，也是捕风。”的确，在我们人生道路当中，我们所辛勤工作的结果，我们并不能完全的掌握。我们所得到的一切收获，也不一定我们自己能够享受。但若是出于上帝，我们便能够明白其中的智慧，明白其中的知识，享受其中的喜乐。求神帮助我们，在我们一天开始要上课、要上班的时候，不论我们要做什么样的事情，求上帝让我们有从神来的智慧，知道我们所做的是出于谁。当我们知道我们出于上帝，所以我们工作；出于上帝，所以我们学习。我们更能够在这当中发现从上帝来对我们的心意。求主赐福大家，我们也在这时候一起为大家来祷告。爱我们的上帝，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真是要为今天一开始我们能够来到你面前献上感谢。主啊，我们辛勤的工作，或是我们努力的学习，主啊，我们希望能够明白这其中的意义。但我们知道我们没有办法靠自己来寻求，因为唯有创造主能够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这样子努力的意义在哪里。主啊，因为你是让我们有方向的主，你是带领我们走在主你道路上的主。主啊，求主你帮助我们每一位，当我们今天开始要上班、要上课的时候，主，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就被主来眺望。我们知道我们为何而做，而且我们不只是为何而做，我们在做的当中，我们不仅自己蒙福，我们也让人因我们来得福。谢谢你的恩典与我们同在，持续的帮助我们在今天一天的所要做的事情上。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愿上帝赐福大家，让大家知道为什么而做。